我是小耿，今天我们来挑战一下八项酷跑吧。菜鸟，顾名思义，菜鸟都能上去的关卡了。看一看这么简单的关卡有什么奖励吧。只有短剑呢，短剑也拿着吧，继续下一关。新手也是非常简单的一关呢，只要小心点就能安全到达啦。奖励是能量剑呢，带上带上，继续去下一关吧。入门这一关也是非常简单的一关呀，我们直接看看奖励有什么吧。钩爪喷射筛子，带上后继续挑战下一关老手吧。这一关是个耳格跳，当然也是没有难度的啦。咻咻咻的又过来了，这一关的奖励居然有赏金套装和枪耶，当然毫不客气的带上啦。下一关高手是一个二段跳，这对小耿我来说根本就不用动脑子的呢，我们只要跳两下就能上来啦，手一起啦，钻石套装到位。咦，接下来就是大神关卡了，是个三段跳，三段跳已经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，我们只要像之前那样站在对角线然后往前跳就能上去啦。这一关的奖励也是钻石套耶，嫌少不嫌多，都带上吧，嘿嘿。终于来到了半仙关卡，这一关看起来就非常难，横面的空气摆段跳我是跳过了，但是这个竖面摆段跳我还没学会耶，还是作弊一下上去吧，嘿嘿。奖励还蛮丰富的，那我就偷偷拿个火箭背包吧。最后一关无敌，看起来真的挺无敌的，这是要上天的节奏吗？这么高，我先一格一格上去，我转我转我再转，算了算了，这实在太高了，还是作弊一下呗。有了火箭背包，登顶还不是简简单单的说吗？哇，你们看看，要是真的转上去，这真有多耐心啊。咦，这里有个小冰台，哇，难度还增加，居然开始用冰块了，作者真是个狠人。再上去看看，哎，难度再度升级，这里是，哇塞，是二段跳，一次成功的二段跳，这也太难了吧。你们看看，满满的二段跳，估计只有真的无敌大神才能通关了。呼呼，终于上来了，连火箭背包都要费一段时间，高度达到254层，哼，真是可望不可及呀。